我此次东来成亲，实际上是为了享受享受。现在我必须要回荆州享受。夫人若跟我走，从此便和太夫人天各一方；若夫人不跟我走，我一定用这只包在你的心头挂过。我不知道怎么跟夫人说，面对你，我就像面对一坨鸭粪，哪怕有一丝会吹动你的风，我都舍不得吃。我跟你走，你要记住，从前我是无后之女，现在我是狗的妻子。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。狗走到，我跟到。夫人，女儿给母亲请安了。咦，今儿怎么记得来看看我了？母亲这是什么话？女儿嫁狗了，这不是人了？来，让我瞧瞧。点个关注吧，点赞的人给我把他推出去斩了。